手才能试一下。哎，美女，你试一下这个，对着脸吹，试一下。对，你试一下。你当疯子吗？你试一下。真的凉快，你试试。真的吗？天哪！外面下雪了，用在新买的玻璃风扇给老铁们吹吹雪。咱们随机抽选几名幸运用户。现在你需要停止使用抹布，因为这些可能会划伤你的油漆，甚至晾干毛巾，甚至不会得到所有滴水的角落和缝隙。这是你取得这些成绩的唯一途径。尤其是在这些裂缝上，你不能用毛巾这么做，它们只是